位仙友，欢迎观看三生三世枕上书。谢孤愁冷冷地替他斟茶，眼看着他足足灌下三茶缸的水，方好了些，摆摆手，再不愿意说话。谢孤愁仍着一身黑衣，形容清简，神色冷峻。他上下打量了一下凤九，问他：前些时日你被困在白虎里头，眼下可是都好了？凤九晓得谢孤愁话不多，不像小燕可以同他打趣胡闹，认认真真点了头：都好了，东华一直将我照顾得很仔细，眼下他还在教我剑术，说我学得很好呢。谢孤愁点点头：我瞧着他对你确实不错，你倒也没有白喜欢他一场。小燕也接着话头说了一句：凤九，不是老子拍马屁，冰块脸对你确实没话说。凤九当初单恋东华帝君之时，曾向谢孤愁倾吐过胸中苦闷，因他沉默寡言，从不试图安慰他，倒是个极好的倾听者，令人莫名地产生信任之感。谢孤愁与小燕虽性情大意奇趣，却都是他的至交好友，他当然能听出他们话中的关怀之意，点了点头应道：东华他确实对我很好。东华仍未说话，抬手摸了摸他的头发，算是安抚。四个人又坐了许久，将几壶好酒悉数喝完，眼看明月东升，谢孤愁与小燕起身告辞，约定半月之后唐庭山再会。凤九与东华将二人一路送出青丘，见他们腾云走了，东华摸了摸凤九的头发：今夜月色很好，你陪我在外头走一走吧。夜幕之中的青丘很是安静，二人沿湖漫步，清风拂过，送来阵阵暗香，是湖中荷花的味道。凤九拉着东华在湖边石阶上坐了，抬脸望着天际横贯的银河：从前我夜里睡不着，便来这里趴在荷叶上头奈凉。东华嫌进水的地上太凉，将他抱了放在自己膝上，轻声叹道：那时候你是什么样子，我真想瞧一瞧。凤九抬手比划着：这么小一只，比现在还要更小一些，其实看起来和现在差不多。说着便化出原身来，在东华腿上转了个圈，又马上化作人形微进他怀中。东华重新搂住他，叹道：你是我见过最漂亮的小狐狸。凤九摇了摇头：其实最漂亮倒也算不上，我姑姑和我小叔的原身也都十分漂亮，大概你就是喜欢我这样的吧。九尾红狐，四海八荒也就只有我一只，你也无从与人比较。东华嗯了一声：或许吧。今夜的东华语气有些悠远寥落，像是并未将心思完全放在这一场谈话之中，偏偏他望着凤九的眼神又很执着专注，又听他说道：你唱首歌给我听听好不好？凤九也不推辞，歪着脑袋想了想，便捡了几首自己喜欢的曲子慢慢唱。东华握住他的两只手，表情很是沉静，不知道在想着什么。甜美的歌声在空旷的湖面上飘了许久，袅袅余音之中，东华的声音响起，有一种遗憾的味道：我小的时候没有人唱歌来哄我，若是我那时候便能认识你就好了。凤九扑哧一笑：你这样多愁善感倒不像你了。从前的事我是没有办法，以后我可以一直哄着你，你想听什么就唱给你听。东华嗯了一声，又问他：你眼下有没有什么特别想要的东西，特别想去的地方？凤九摇摇头：眼下倒是没有，等比赛打完了，你带我去碧海苍灵玩一玩好不好？东华的声音哑了哑：碧海苍灵？凤九轻轻点头：是呀，我一直想去你化生的地方看一看，从前你同我说过那是个很美的地方。东华将下巴搁在他的肩上，声音就在他耳边响起，很轻很痒：那里确实很美，与其他地方都很不一样。若你想去，我便叫仲林去打扫一番，等你打完架我便带你去。凤九高兴地扬起脸问他：真的？他掰起手指头数了数：那也很快了，不出半个月我们就能去了。东华嗯了一声，问他：九儿，你喜不喜欢同我在一起？当然喜欢啊，九儿想和你在一起，一分一秒都不愿意分开。凤九说的确实是真心话，帝君喜欢他又宠他，还十分知晓他的好恶，理解他的情趣，他陪着他这几个月来，他竟从未有过一刻半刻的不满和不耐烦，与他待在一起就像是与另一个自己相处那般自在又快乐。东华凉凉的唇自他耳后移到他唇角，舌尖轻轻舔着他的下唇，他嗯了一声，张开嘴迎接他唇舌的入侵。这是个缠绵又温柔的吻，难得是丝毫没有情欲的成分，
东华吻得很细致，托住他后脑的手掌也很轻柔，让凤九有一种被真爱呵护到极致的感觉。我亲的好不好？你喜不喜欢？东华的声音有些沙哑，他的手掌捧着他的脸，呼吸仍落在他唇畔。凤九点了点头，却说不出喜欢二字。他往外偏过脸，滚烫的脸颊靠在东华脸上，与他一同望着远处的天际，银月如钩，星子密布，天河皎皎。凤九偎在东华怀中，问他，你晓不晓得天上有两颗星星，叫做牵牛星和织女星，从前我听过他们的故事，你想不想听？东华将他抱得更紧一些，应声道，好。牛郎和织女鹊桥相会的故事，当初是白贞说给凤九听的，说到天上的王母娘娘硬要拆散二人，凤九很是不服，折颜便告诉凤九，其实牵牛星和织女星并非一年才能见一次，而是日日都能相见。你晓得为何吗？凤九眼睛睁得大大的，望着天际那两颗特别亮的星星。东华的声音听着很是飘渺，为何？你说给我听。凤九带了点笑，因为凡间一年，天上就只有一日啊。折颜说，凡世的人皆认为每年的七夕他们才能相会一次，其实他们日日都能相见。还说那些搭桥的喜鹊不耐烦将桥搭好又拆开，便干脆。他的声音渐渐低了下去，东华贴住他的脸颊动了动，问他困了。凤九并不是很困，只是这种氛围太过亲密，太过甜美，他竟舍不得打破这一点梦幻般的气氛。其实折颜是哄我的，是不是？东华摇头，用他惯常哄他的语气说道，他说的有理，自然不会是哄你的。凤九闻了一声，问他，你今日去桃林，我小叔和小叔父都还好吗？东华一愣，过了许久方应道，都好，你如何晓得我也去了桃林？凤九轻轻吐出一口气，语气中并无一丝抱怨，你们总是诓骗我，觉得我有些傻，难道我不晓得小燕与谢孤愁从不认得折颜和我小叔吗？他眼睛睁得大大的，突然瞧见远处一颗流星划破夜空，他的一声惊叹还来不及出口，东华已低头吻住他。他在他缠缠绵绵的亲吻当中问他，你有没有瞧见？东华点头，仍在舔吻逗弄他饱满的唇，瞧见了。凤九激动地固定住他的脸问他，据说同时看见流星的恋人永远也不会分离，你知不知道？东华眼底光华流动，滴滴应了一声，原来不知道，现在知道了。凤九滴滴欢呼一声，又仰起脸让他吻他。夜凉如水，清秋的星星向来比其他的地方要美得多。九月初九，东荒圣山堂亭山，今晨第一缕阳光照入大荒之时，山顶托出了极宽阔的一方高台。好了，今天就讲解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不一样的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和小影一起讨论哦，赞同小影的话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小影哦，我们下期见。